如果说你要做拼图的效果，其实为什么摆在这边讲？因为我们刚刚有没有用这种功能？有没有？用这个啊，图层样式啊，不是增加那个叫做什么浮雕的效果吗？对不对？笔画也是图层样式，阴影也是图层样式。阴影虽然我们到现在还没讲，好，但也是。那是你要用这个图层样式，有一个重点。第一个，你看我这边能不能按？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它已经开宗明义告诉你，这个叫图层样式。请问我这个是图层吗？这不叫图层，这叫背景。这样了解意思了齁、啊、所以这样是行不通。那怎么办？一个办法，背景能不能转换成图层？可以。就好像我们上次有没有开一张新的档案，做那个扫描线的时候，有没有开一张背景透明的？对不对？背景透明其实就等于是不要用背景的意思啊。你如果是背景，只要名字是背景，那很抱歉，它就一定是不透明的，而且有发现它有没有锁住，它一定不能动。我要转换，只要在上面点两下，咚咚，有没有图层零？把它按确定。研发现锁不见了，这个时候这里能不能按？所以你如果背景要转换成图层，在那个背景这个上面咚咚两下就可以了。哎，把它就会自动把背景转换成图层，好，这样就可以用。那你就可以从这边来用。那你在用之前呢，你要再找一个地方，这个东西叫做样式。样式，你看我点过来，有没有看到里面它有内建送你一些样式？这个样式就是什么？其实这个样式就是这个东西，了解意思吗？只是它里面可能有很多个。记不记得我们上礼拜有做过一个叫做动作，是不是 play 一下就好了？那这个有点像这样，就是说它利用这个图层样式的功能做成的一些现成的效果，让你去套用。有了解这两个关系的哈？好，所以等一下呢，你先把这个变成图层之后，找到样式，我们要叫一个进来，因为预设它没有出来，有没有一个叫做影像效果？点到它，你看它有很多啦齁，比如说相片的啊，我们先不管它，找影像，它问你，你现在这个影像效果，如果你按加入，它就会放在这边；如果你按确定，它就这个取消，直接用这个来取代，你用哪一个都没关系，可以吗？齁，好，我先用确定好了，有没有进来了？那动作先到这边，换你。我们刚刚有讲过，就是说它内建的这个拼图比较小张，那这里有准备两张。你要做拼图有一个前提，什么前提？必须要拼接起来能够怎么样无缝的，不是高雄那一个、哦、是就是说你要能够怎么样每一个图这样拼，对不对？这样拼必须要中间没有缝隙，也就是说能够这样很顺利的接起来的。我第二张过来它就可以跟他接，所以你可以发现他这个这两张是有设计好的，所以他可以很容易就贴上。那我们现在就把这张打开好来，那你要做刚刚那个样式，其实这个需要他有用到一个功能，你看哦，我们刚刚是不是在这里，对不对？除了说你帮他加上浮雕的效果之外，有没有发现他下面还有两个选项，其中有一个得有打勾，对不对？纹理，也就是说我们用的就是纹理的功能。好，纹理的功能，哎，那你这边就看到一个我们上礼拜用过的，我们上礼拜也没用过一个叫图样的功能，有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我们就是用图样啊，所以现在要把刚刚那一张有没有定义成图样，那你就可以在这边去选到它。好，选到它，所以这样了解意思之后，我们来这边，你来试看看刚刚那一张打开了，还记得怎么定义图样吗？
接丢，你就不要选了哈，因为我整张都要嘛，就不用选。我来这边编辑，定义图样这里，好，编辑里面的定义图样，你把它点一下，整张都是。好，比如说你要叫拼图，就是把它叫拼图。好，确定，这样这个动作就完成了，它就大功告成。剩下的就是由别的来做，啊，由别的来做。那我把画面还给你，图样你已经定义好了。你到这个我们刚刚套已经有套用这个效果的这个地方，你把它点开。哦，你点到这个纹理，你不要点打勾哦，哈，打勾就变没有套用哦。你点这个字，OK 吗？好，点这个字现在进来，这里我不要它内定的，我要这一张。我刚刚设定的，点一下，有没有不一样？你有发现好大一张哦，但是还是清楚的，这样有了解哈、哦？你看我们刚刚把它放大之后，不是就变得很那个吗？好、哦，好，对啊，很那个啊。好，那如果你觉得太大，你再做一下调整啊。原则上你可以把这个哈、哦，比如说设成百分，缩放就不要那么多，100%就好了，也可以啊。这样就这么大张，如果你要小一点，至少它小一点，也不会说不清楚，好、哦，这样子的效果你可以参考一下，确定，这样你就会做拼图了，OK 吗？好，来。